与习教授后做重大决定，李嘉诚撤离中国内幕曝光。小粉红大闹伦敦事件失控，钢琴家与军情六处介入。1月22号，蔡顺坤在海外 X 平台撰文表示，好多人成日赞李嘉诚有先知先觉，最早选择撤离中国布局海外，避过了一轮的财富缩水。实际上这个在很大程度上都是一种误传，传统商人很在乎政商关系。蔡顺坤披露，习近平任中共国家副主席时候单独会见过李嘉诚和李泽钜。2013年习全面接班之后，并没有按照惯例接见香港家族财团大佬，一直到了2014年9月22号习先会见了以董建华为团长的香港工商界专业界访京团，其中包括李嘉诚等。之后李嘉诚希望单独拜见习，报告通过中办递交上去，一直都没有回复。李嘉诚在北京足足等了两个星期，最后不得不打道回府。李嘉诚回到香港，立即召集核心成员做出撤离中国的重大决定，并且要求低调行事，不露声色。2015年中共官媒新华社瞭望智库曾经发表题为《别让李嘉诚跑了》的文章，指责李不停抛售在大陆的资产是过桥抽板。蔡顺坤表示，这个时候外界先知道李嘉诚大规模撤资的消息，而到那个时候李嘉诚旗下的项目和土地几乎都已经匆匆易手。对于李嘉诚由中港两地大肆撤资的行为，媒体形容李嘉诚走佬，意味着他对中共越来越不抱希望，同时都是对中共一国两制的不信任。另一方面，在2019年香港反送中运动当中，李嘉诚并未明确地表态支持中共，令他同现任中共当局的关系越行越远。1月19号，英国钢琴家在伦敦车站直播演奏的时候，遭遇一群中共小粉红的抗议，该影片即刻在网络上爆红。目前这件事已经以爆炸性的速度进行发酵，短短几日，他在 YouTube 上面发布的影片观看次数已经超过了600几万，留言超过了55000多条，而他的其他同期影片只是得10万至20万的观看量。他的频道订阅人数都在直线上升。卡亚纳在接受采访的时候说，中共小粉红的行为是政治正确和独裁主义的杂交，那些叫嚣的中共粉红将他武器化了，他挥舞着种族主义的大旗，指责你种族歧视的时候，英国警察当场就恍惚了。他说，我为我录下影像而自豪，如果我只是讲述，大家会产生怀疑。而事实上那个是一场直播，我们在现场推流，那个是完全未经编辑的，现在全世界都看到了，如果我只是口述这些，没人会相信。如果他们不相信在 YouTube 上面看到的，他们会这么期待吗？在 YouTube 上面看下，这段影片已经传遍了全世界，台湾人在引用它，香港人在引用它，明天还会上福克斯新闻。这件事已经引起了同中共的外交纠纷了，中共企图夺走它，删除它，但是 YouTube 还是保留着它的，是吗？我们正在为捍卫这段影片而战斗着，大家都去观看吧，他们想等它下架，每个人请去 YouTube 观看并且广泛传播，因为中共已经制出了隐私投诉，我不准备投降，我们会继续保留它，非常之好。据悉，事件发生之后的一日，卡亚纳在自己的频道上传影片，怀疑影片当中的男人携带枪械，指出前一日影片当中的女子多次提到不要开枪。虽然有网民认为该女子讲的应该是不要对她喊叫，但是钢琴家仍然呼吁当地警方和英国军情六处介入。卡亚纳说，她是讲不要对我喊叫，还是说不要开枪，我不知道。我真的不知道，但我认为军队、军情六处或者警察有必要调查。卡亚纳同英国媒体说，事件已经升级，中共当局希望将相关的影片下架，这件事变得越来越疯狂，我们需要创作音乐的自由，钢琴目前已经被封住，钢琴两边还有警卫在那看守。目前闹事的中共小粉红身份已经遭到网友起底，几名事件的主角被指是中国大外孙，
其中那位向卡亚纳高声吼叫的男人被指是孔子学院中文教师冷雪莲。他在去年9月开始在英国金融时报担任顾问的工作，他和孔子学院有密切关系。外界普遍怀疑这几位小粉红有可能是红二代。由于冷雪莲和大连副市长冷雪峰只是差一个字，因此网友怀疑两个人有亲属关系。另外一位身着红衣自称是英国人的女子，被指是张宁。网上传出多张张宁和英国政要以及名人的合照，令到她的背景引发质疑。有人问，如果阿典尼娜张是一名英国公民，这样是不是应该被注册为外国代理人呢？公开资料显示，张宁经常主持中国驻英大使馆所主导的春晚、中秋节和十一晚会等为中共歌德重工的庆祝活动。资深时事评论员唐正远指出，该事件折射出来一个问题，就是中共他们这个宣传机构，如果在国内他拍摄什么东西需要政治上用来宣传所用的，都是需要清场的，那他是表现出来非常霸道这样的一种做法。而通过该事件，钢琴家 K 博士都学识了中华西太后餐馆的大招，用来去对付中共小粉红。23号 ,K 博士通过一个 YouTube 频道发布的影片，了解到刚刚发生在日本的中华料理西太后餐厅事件。在该事件当中，通过台湾中国网友们的出谋划策，日本老板将类似8964、维尼熊等各种所谓的敏感图案玩偶布满了店里店外，目的就是为了防止中共小粉红前去骚扰。由效果上睇，这个奇招发挥了明显作用，其中一个小粉红的影片已经在中国网络上被举报下架，它的原因就是它不小心影到了店入面的敏感图案。随后这个消息被网友翻译成日文，在 X 平台上面通告日本网友，引发中日网友们的一片叫好。对此钢琴家留言说，非常感谢这个精彩的影片，他为我解开了很多谜团，我现在要买我的小红维尼 T 恤，并将印上8964，最美好的祝愿 K 博士。现在这个绝招已经被英语民族所了解， K 博士留言之后已经获得了3399次的点赞，258条的回复。同时 K 博士都获得了来自世界各地的热情支持，卡亚纳先生，我全力支持你，来自乌克兰的爱，感谢你坚持正义，来自台湾，感谢你坚持正义，来自香港的爱。亦都有人说， K 博士，我支持你，并同你站在一起，菲律宾华人，他还特别注明自己不是共产党员。这些留言都获得了数百人的点赞，其中一位网友称赞 K 先生，先生你因为坚持自己的权利而成为传奇，向你表示敬意。还有网友讲笑地说，布兰登，你应该为中国共产党写封感谢信，感谢他们为你带来了这么多的新观众。女澳历史学者李元华对 NTD TV 表示，他们这种特殊身份的人正在逐渐地被认识，他们这个态度正好反映出中共对于世界的态度，遇到事情之后缓慢的那个做法完全是中共那套行为做事方式。他们其实每一个人在自由社会都是被人夹住的，因为他们自己做得非常招摇，起码澳洲来讲，国家安全局非常注意这件事。李元华说，对于中共各种形式的大外宣活动，西方自由社会已经警觉，民主国家的安全机构正在密切关注中共的渗透活动。